我们今天来介绍一台那个空气品质监测然后记录器啊。那这台机是由陆昌电子所制造的一台叫做 PM-1064SD 啊，它是监测细旋舞微粒 PM2.5 的一台仪器。 PM2.5 旋舞微粒它因为能在空气中停留很长的一段时间，那也会随着呼吸进入人体，然后积聚在我们的气管或是肺部里面，所以对身体影响非常的大，所以我们需要一台仪器去监测。当你拿到本机器时，你会看到有以下三个东西哈：一是本机一台，二是说明书一本，三是 AC to DC adapter。那这个 AC to DC 是一个需求的，是110到240伏都可以输入，然后转成 DC 9伏的一个 adapter， 然后有加上一个转换头的有四个输入口，第一是 DC 9伏的输入口，第二是 RS232 的一个输出口，那第三个是RAM警报器的一个输出口，然后第四是有一个 RS reset 的一个孔。当 meter 有异状的时候，我们可以轻压这一个里面有一个 switch， 然后 meter 会做重置的一个动作。那 meter 的左侧它有一个储存的一个 SD 卡卡槽。meter 的后方它有一个PM2.5 的输入的地方，然后 这个的下方它有一个那个气流的循环的吸出的一个孔，那它的PM2.5 会由这个网子吸进去，然后由这个孔把它导出来，形成一个循环系统。那 meter 的底部有一个battery 的一个装置的地方，那 battery 的装置这里有它的装置的方向，要依照这个方向把它装置好。现在来介绍这一台 PM2.5 的一个操作哦。我们先把电源把它插上去，然后我们手压这个 power 键，然后它会进入initial 的一个状态。initial 完毕之后，我们会看到这个画面有PM2.5 的一个显示，然后有一个湿度的显示，有一个温度的显示，然后有一个 CO2 的一个显示，然后有一个大气压力的显示，那还有一个健康指数的一个指示在这里，然后还有一个 LED 灯，就是彩色的 LED 灯。那这个健康指数的一个指示，如果是3以下，都代表是指数如果是显示3以下它是一个是比较优良的一个环境，如果是4到6是会比较有忧虑的一个环境，那如果是7以上，那是比较高危险的一个环境，比较不健康的一个环境，所以要做一些个人的一个防护。那这里有一个 LED 彩色 LED 的指示，如果是绿色，那它是一个品质，就是空气品质比较优良的一个环境。那如果除了这个绿色以外，那一些其他的颜色，那这个空气品质是比较不好的一个环境。那如果要从事一些活动，那可能要做一些防护，这样对身体会比较好。那我们现在来介绍这个它的一些按键的操作。这个机器它有一个数值的一个保持的一个按键，叫做 hold 键，hold 键按下去的时候，这里会有一个 hold 的符号显示出来，然后我们刚刚所测到的这些值，它会把它保持在这个画面上不动，即使你的环境有变动的时候，它还是会维持。那你可以把它解除，就是
后的再把它压一下，它就把它解除。你的环境有变动的时候，它的数值会跟着在变动。那还有一个，它是有一个最高值、最低值的一个记录、叫做 REC。REC 一压下去的时候，会有一个 REC 的符号显示。那我们要看它的最高值，我们在这个按键再压一下，它会有一个 maxima， 会显示刚刚压下去到现在的一段时间它的最高值，它会把它显示在这个画面上。那再压一下就会可以看到它那个 maxima 的符号消失掉，那会 minima 的符号就跑出来，会显示刚刚压下去到现在的一段时间的那个最低值。那我们要把它解除，就长压这个按键，它就会这一些符号就消失，然后这个记录也会记录功能也会把它解除。那还有一个一个功能叫做方寻的一个功能，我们把它长压它就会有一个叫做 TWA。 那 TWA 是时间加权平均值，这个 PM2.5 它可以记录一个小时的平均值，或者是最多可以到24小时的平均值。那这个一到24小时是可以进入 set 里面去做一些更动，说我要一个小时，或是要两个小时，或是三个小时，最多可以到24个小时。那还有一个按键叫做alarm 的按键刚刚这个TWA 就是时间加权平均值，这个如果要退出这个功能，我们长压这个方寻按键它就可以退出。那还有一个功能叫做 alarm 的一个功能，就是警报的一个功能，我们长压就把 alarm 就启动，然后我们那个符号会有显示。那这个 alarm 的那个功能启动之后，它就会你如果测到的这个值如果是大于所设定的值，这个 alarm 的一个讯号它会由这个孔输出，然后我们这个表也会有一个蜂鸣器的声音、啵啵的声音跑出来，哔哔的声音会一直在那边响。那如果要解除，我们一样是长压这个按键就可以解除。介绍这个 set 功能我们长压这个按键的时候，它会进入设定的一个模式，设定的功能。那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储存装置 SD 卡的一个 format 的功能那要不要 format， 我们可以由上下这个按键去做选择如果要的话，那我们把它选择 yes， 然后按 enter， 它就会做 format 的一个功能那我们也可以第二个时间日期的一个设定也是由这个上下按键可以去做时间日期的一个设定那第三个我们就可以第三个我们可以去做那个这个储存装置的一个取样时间的一个设定也是由这个上下按键去做设定。我们零秒是一个 menu 的一个储存sampling time 的一个设定。如果是由这个上下按键去做设定，如果是选择在零的时候，那我们是手动的一个储存，就是 enter 压一下就储存一笔。那如果是我们选择两秒，那就是我们会自动两秒就储存一笔到这个 SD 卡里面去那它的设定的范围它可以设两秒到3600秒当我们 sampling time 设定好之后我们退出这一个设定的画面这个退出的动作是 hold 键压一下，它就会退出刚刚的那个设定的功能然后会回到测试的一个功能。以上是为各位介绍这一台 PM2.5 的基本的功能跟操作谢谢各位。